悲伤也像无痛，热泪也有笑容，离开时的冲动。哦，可以，感觉自己笑，不然的话你会在这边很尴尬，因为你是傻傻的看他们在踩线，其实应该是有点是这样翻下去的哈。如此感人的画面，我退出。适可而止，放手，不放。你们放开我，真的很痛。我们，珊珊，你和花子类的我们，很快就会消失在。你再说一句。